大家好，今天我们学习新两解表要的桑叶啊。桑叶是桑科植物桑树的叶子，也是蚕宝宝的食物。一般药用的多用冬桑叶，又叫霜桑叶。这个是就是秋末冬初霜过霜后采收的这个桑叶。这个时候采收呢药用价值比较高啊。还有一种是制桑叶，是经过蜜制以后的桑叶，滋润性增强啊。桑叶呢，味苦甘，性寒啊，输入的是肺肝经，用法用量一般用3到10克，水姜服。桑叶有疏散风热、清肺润燥、平抑肝炎、清肝明目的功效。临床上呢，首先可以用于外感风热或者是温病初期引起的发热、头痛、咽喉肿痛、咳嗽啊等这些症状。第二个，桑叶可以清肺止咳，用于肺燥、咳嗽啊，燥热伤肺、咽干咳嗽。经常于杏仁、扇贝就是贝母的一种啊，还有麦冬、石膏啊这些润肺的这些药物共同使用，比如说有桑杏汤、清燥救肺汤啊这些方剂。桑叶呢善于散风热而泻肺热，疏散作用比较弱，对于外感风热引起来的头痛咳嗽，经常与菊花、金银花、薄荷、前胡、桔梗啊这些疏散风热的药物啊一块使用。桑叶配伍牛蒡子、前胡啊可以上风清肺，配伍石膏、麦冬啊，这些滋润的可以清燥润肺；配伍菊花、决明子呢，可以清肝明目。第三，桑叶可以清肝明目，用于目赤肿痛啊。桑叶首先可以用于外感风热引起来的目赤休眠，另外它还可以清肝火，对于肝火上炎引起来的目赤肿痛，可以配伍菊花、决明子、车前子啊这些清肝明目的药物共同使用。另外对于肝阴不足啊引起来的仰慕昏花，桑叶可以配伍滋补肝肾的女贞子、枸杞子、黑芝麻共同使用，共同来这个滋补肝肾啊，用于肝阴不足引起来的仰慕昏花啊。从这里可以看到啊，桑叶呢它不仅可以用于外感风热引起来的目赤休眠，还可以用于肝火上炎或者是肝阴不足引起来的眼目昏花或者是目赤肿痛啊。桑叶呢轻轻发散，它既能疏散风热，又能清泻肝和肺啊。但是桑叶疏散风热的作用比较弱一些啊，它实际上主要还是用于清泻肺和肝，用于这个风热吸肺引起来的浊痰或者是燥热伤肺啊引起来的干咳浊痰啊。那另外桑叶还可以用于肝火上炎或者风热上攻引起来的目赤肿痛。需要注意的是，风寒感冒不能用桑叶，因为桑叶本身它是寒性的啊。另外呢，桑叶还可以作为一个食品啊，因为它有丰富的这个维生素和很多营养成分。另外，桑叶还可以白没有作为这个美容的一个用品啊，可以洗脸啊来美白祛斑。常用的方剂有桑菊饮啊，出自温病调理。这个桑菊饮呢很著名一个方剂啊，它里边有桑叶、菊花、凉翘、薄荷、甘草啊这些，还有桔梗、杏仁啊、芦苇啊。它主要用于这个风热初期生热不慎、头痛鼻塞、咳嗽、咳痰不爽啊，这个实际上就是一个风热感冒初期啊。还有桑杏汤和清燥救肺汤啊，桑杏汤呢里面还有桑叶、杏仁、沙参、扇贝母啊等等，主要用于这个肺燥啊、咳嗽啊，可以润肺止咳。另外还有清燥救肺汤也是用于热燥伤肺引起来的干咳无痰啊。桑叶基本上讲完了。桑叶的功效主要有疏散风热啊，还有清肺润燥、
金刚米木的功效啊。三叶作为辛凉解表药，主要的还是疏散风热啊，用于风热感冒。另外，三叶还可以清泻肺肝啊，可以润肺，可以滋补肝阴啊。据说三叶还有这个平抑肝炎的功效啊，今天就不具体讲了啊，就今天就先讲到这里，谢谢大家。